鸡巴博士，为了犯了吗？不是办法。OK， 好了，来，我们下一位。哎，为了还跟我说面试很简单，我是不是口条真的不够好？观众有发现吗？他们都有买保险的啦，不然听你这样弹，耳朵都会受好伤。听。救命啊！让我亲你！哎，你都没有车吗？这要走多久？没车，走到天都亮了。就是我，我妈要睡觉，我跳，就是比较强。啦啦啦。没有办法，就是去搞而已啊。他刚好就没用唱的。没办法，我要送你就。快点，快点！长起来，我是一个完美落下，飞行，就到。就不要撤手。